凯米台风即将接近台湾，并且可能在明后2天会对我们造成相当明显的冲击。气象署持续发布海上、陆上台风警报，提醒大家一定要预先做好防台措施，严加防范凯米台风所带来的强风以及剧烈降雨所带来的影响。我们首先看到今天晚上8点。台风的中心位置在台湾的东方，大约390公里的海面上。目前强度是中度台风，暴风半径大约220公里。未来在它接近的过程中，可能强度还会有略微增强的趋势。而由于台风逐渐的接近，在8点最新的警报区域，台湾本岛所有的县市都已经进入了陆上警戒的范围，而海上警戒的范围也包括了台湾附近的海域。而随着台风接近，我们从雷达回波图上可以看到，目前在雷达观测的范围内已经可以看到台风的中心了。而可以看到，在台风外围的环流已经一波一波接近我们东半部地区，所以在今天晚上，其实迎风面包括北部、宜花地区降雨都会越来越明显。而此外，因为台风是一个逆时针的环流，所以其实在西半部台湾海峡这一侧还是一个风场是顺下来的一个状况哦，所以可以看到在南部地区也会有一些雨带慢慢的在出现，所以提醒大家，其实今晚开始各地断断续续都会有间歇性的降雨，尤其在迎风面地区雨势会越来越明显。那风是这样吹的，所以呢有迎风面也有背风面。在今天中部地区不少地方出现了蛮明显的高温，那由于受到台风外围沉降的气流影响，今天晚上在彰化地区有可能出现38度的高温，而在台中、新竹以及南投也可能出现36度的高温。提醒这些地区的朋友，今天晚上会比较热，要多加的注意。而预计到了明天，在金门地区跟台东地区也可能出现36度以上的高温。另外，我们来看到卫星云图。在画面上，台湾在这个位置，而这里是凯米台风的位置。凯米台风它是位在一个大低压区的范围内，那可以看到台风中心的南侧，其实主要的水汽跟旺盛对流都是在这个低压区比较南侧的位置。而随着台风明天逐渐往西北移动，也带动整个低压区慢慢的北上，所以预计明后2天台风中心通过台湾之后，在影响的期间，整个南侧比较多的水汽也会带到台湾附近，因此台风影响期间，预计会对我们带来很明显的降雨，尤其在后面这个过程，因为吹的是西南风，所以在中南部的山区要特别注意显著的雨势。那我们从预测的降雨趋势上可以看到，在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受到外围环流的影响，主要的雨区会在北部、宜兰以及花莲地区。而预计到了明天的白天，随着台风更为的接近，在东北部的山区将是明天白天降雨最为显著的地方。但是此外，其实全台各地都会有降雨出现，北部地区以及中南部也是会有明显的降雨。那到了明天的晚上之后，降雨会更为明显。我们预计台风的中心可能会在明天的深夜到后天的清晨这段时间通过台湾上空，所以在明天晚间到后天是台风影响带来降雨最明显的时期，尤其在西半部的山区要注意，可能会有超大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哦，这个一定要特别的注意。所以总结要提醒大家，明天的白天，在清晨到上午这段期间，台风的暴风圈可能就会开始接触我们的陆地，在北部、东部已经是风强雨大的状况，而中南部则是风雨渐渐增加的情形。那预计明天在兰屿、绿岛地区可能就会出现11到12级的强阵风，而台湾各沿海还有马祖、澎湖地区也会出现9到11级的强阵风。那预计在明天晚上到25号清晨是台风影响最为剧烈的时间。到了25号，台风通过台湾本岛之后，宜兰花莲的风雨会比较减弱，但是25号一整天西半部的风雨还是会非常的剧烈，而且因为它往比较中国沿海移动，所以在比较靠近海峡另外一边的金门跟马祖，风雨会更为的增加。那到了26号，台风的外围环流还是会影响。
北部、东半部虽然降雨比较趋缓，可是中南部地区还是会有豪雨，而且金门、马祖地区的风雨持续的时间也会比较晚一点，所以提醒大家要特别的注意。那在这段期间，中南部以及东北部的山区要留意可能出现局部的超大豪雨，而另外因为今天到明天仍然是天文大潮的一个期间哦，所以在沿海低洼地区，尤其是东北部沿海以及西南部的沿海，还是要留意涨潮期间可能会有一些海水倒灌或者是排水不易的情形。提醒大家，凯米台风对我们的威胁真的相当的大，请大家一定要做好防台准备，严加的戒备。